Hello，欢迎收听这一次为你特制的内容探讨。资讯爆炸的时代，你是不是也常常觉得快要被淹没？学过的东西好像转眼就忘了。今天我们手边有一份蛮有趣的资料哦，是一场大学课堂的完整讲座录音记录。对，这位老师花了几乎是整堂课的时间吧，很详细的在介绍学生怎么用一个叫做 Notebook LM 的 AI 工具，就是用它来处理上课内容啊、整理笔记啊，甚至说可以用来准备考试。哇，听起来就像是学习者的梦幻工具嘛，对不对？就是把所有的课程内容都丢进去，然后让 AI 帮你抓重点、做摘要这样。所以我们这次的任务就是要从这个有点长的讲座录音里，帮你找出最核心的观念，还有最实用的技巧，看看它对你的学习方式，可能会带来什么改变。没错，这其实不只是介绍一个工具啦，它更像是在探讨一种新的学习方法。那我们就直接切入重点好了，来看看这位老师到底是怎么带学生用 Notebook LM 的。好啊，那所以这个 Notebook LM 它到底是什么东西？老师在课堂上是怎么说的？根据老师的说法，这个是 Google 开发的啦，算是一个 AI 笔记工具。目标很清楚，就是要帮学生更有效率的去吸收还有处理资讯。更有效率。对，他甚至在课堂上算是要求学生说，你们一定都要用这个工具来处理课程内容，还有完成作业。然后他提出一个核心的起手式，就是把你所有的课，不管你觉得有趣还是无聊，全部都录音下来。全部录音，哇，这听起来工程有点大而且录音档不是都很占空间，然后又很难找重点吗？老师为什么会这样建议啊？这个就是关键了。老师说，他以前自己上课也会录音啦，可是那些录音档，常常就是躺在硬碟里，根本不会去听。但是有了 Notebook LM 之后，这些录音档突然就变得超有价值。你只要把这些录音档，可能还有其他的课程资料，像是 PDF 讲义什么的，全部上传到 Notebook LM 里面的一个专属的笔记本里。上传到一个笔记本，然后呢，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可以说是魔法吧。Notebook LM 会自动把你的录音档转成文字稿，但这只是第一步哦。接下来，它可以根据这些文字稿，还有你所有给它的资料，自动产生很多种格式的学习辅助内容，像是条理分明的重点摘要啦，结构化的报告大纲啦。老师还有提到这个功能最近还升级了，从简介变成更详细的报告，还有视觉化的心智图，甚至那种帮助记忆的学习卡，功能更新真的蛮快的。哇塞，这等于是你不用再花好几个小时去重听录音了，也不用自己在那边辛苦整理笔记。可以直接看 AI 抓出来的重点，甚至问他问题，比如说老师上次提到那个 ERP 的概念是在录音的哪个部分啊？这样。对，正是如此。这可能是它最有价值的地方之一。你可以直接用自然的语言问他问题，然后 Notebook LM 会在你为这本笔记提供的所有资料范围里面去找答案。比如，你可以问他，这一堂课最重要的3个概念是什么？或者是比较一下那个 A 理论跟 B 理论有什么不一样？这里有一个很重要的点，老师好像有强调这个 Notebook LM 跟我们比较熟的像 ChatGPT 那种通用型的 AI 不太一样。对，这个区别非常关键。老师强调说 ，Notebook LM 的知识来源是严格限制在你上传的那些资料里面，他不会自己跑去网络上乱抓资料，也不会自己掰答案出来。这就代表说，他的回答相对是比较可靠的，比较不会出现那种所谓的 AI 幻觉或是乱讲一通的情况。了解，所以它比较像是一个只读过你指定教材的专属助教。没错，没错，就是这个概念。
这让他在学习啊、研究啊这种需要比较精确的场合下，就特别有用。它提供的比较像是基于你已经有的资料，做一种再加工跟快速索引，而不是全新的知识创造。这也表示说，你给他的资料品质好不好，会直接影响到 AI 回答的品质哦。有道理。那如果听众想要开始试用看看，有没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地方？老师给了一个超实际的建议，他说申请 Notebook LM 的时候，最好是用你自己的个人 Gmail 账号，不要用学校给的那种教育账号。为什么？学校账号不是通常功能比较多或免费吗？对。但是你想想看，学校账号在你毕业之后，很可能就会被收回去啦。到时候你辛辛苦苦建立的那些笔记，可能就不见了。老师还开玩笑说什么靠三山倒，靠人人跑，靠自己最好，甚至说他自己为了教学跟测试，就申请了好几个个人账号。哈哈，这倒是真的蛮实在的提醒啊。那空间够用吗？大学念4年下来，课程资料应该也不少目前是这样。每个免费的个人 Gmail 账号有15GB 的云端空间嘛，这个是跟 Google Drive、Gmail 那些共用的。然后 Notebook M 本身每个账号最多可以建立100本笔记。老师大概估算了一下，大学4年，差不多修个80门课左右吧。所以100本笔记的额度算是绰绰有余了啦。100本，那听起来很够用。好，建立笔记本之后，就可以开始把资料丢进去了。除了录音档，还可以放什么东西啊？几乎所有你想得到的数位资料格式都可以。录音档嘛，它会自动转文字，然后 PDF 文件、Word 档，老师好像蛮常用 Word 的，纯文字档、Google 文件，甚至你可以直接贴网页连结或是 YouTube 影片的连结，它也能处理影片内容哦。哇，连 YouTube 都可以，那等于是把这门课相关的所有数位资料全部都汇集到同一个地方，让 AI 统一处理耶。对，就是这个意思，集中管理。那资料一多，会不会变得很乱啊？要找东西会不会很麻烦？这位老师也想到了，所以他建立了一套笔记本跟档案的命名规则来帮助管理。比如说，笔记本的名称可以用学年学期底线课程编号底线课程名称，像114、110资讯科技这样。然后里面的录音档或讲义档可以用日期加上主题来命名，例如2025、1020 AI 笔记工具应用。这样以后要找特定课程或内容的时候就会比较清楚了。这个方法蛮有条理的。那如果我整理好的笔记想要分享给同学或是读书会的成员，方便吗？分享功能老师说最近也变方便了。他提到以前他要分享给学生的时候，还要一个一个去收集 email， 然后加到共享清单里，超麻烦的。现在不用了，现在只要产生一个共享连结，任何人只要知道这个连结，就可以看到笔记内容。产生连结就好。那只是看吗？就是说被分享的人能不能也用里面的 AI 功能，比如说请 AI 帮忙摘要某个部分？这个就是目前的限制了。根据老师的示范，被分享的人，只能读你已经产生好的内容，像是文字稿啊、摘要啊这些。但是他们没办法自己去操作 AI 去生成新的摘要啦、心智图啦、学习卡啦这些。这些 AI 生成的功能，好像是笔记本拥有者才能用的。对，这可能是为了管理权限吧，但也确实限制了协作的可能性。这点可能要注意一下。那还有没有其他的限制啊？有一个可能比较关键的限制是，免费版的 Notebook LM 每一本笔记最多只能上传50个来源档案。才50个哦。一门课如果有很多份讲义、补充资料、参考论文，再加上每周的录音档，好像蛮容易超过的。对啊，没错。老师就举了一个例子，假设是企业要导入新的资讯系统，像是那个 ERP 系统，就是企业资源规划系统，通常会有很多相关的操作手册或是标准作业流程文件，就是 SOP 啦。这些文件，搞不好有好几百份。在这种情况下，50个来源的限制显然就不够用了。就算是用付费版
目前的上限好像也才300个来源，对某些很专业的领域或大型专案来说，可能还是不太够。哇，那怎么办？这样不是就不能用了吗？如果资料太多的话。这位老师他蛮厉害的，提出了一个变通的方法，就是在某些情况下，你可以先把很多个相关的档案合并成一个大的档案，然后再上传。比如说，把10几份 Word 格式的 SOP 文件先合并成一个超大的 Word 档。合并档案，哇，听起来有点麻烦呢。特别是档案很多的时候，一个一个弄不是很累？对，手动合并超花时间。所以老师接着就示范了，怎么请 AI 像是 ChatGPT 或 Gemini 来帮忙写程式码。譬如说用 VBA 或 Python 来自动合并这些档案。他还特别强调他自己其实不太会写程式，这些程式码都是 AI 生成的。这招聪明用 AI 来解决 AI 工具的限制不过 AI 写的程式码可靠吗？会不会有问题啊？这就带到了一个超有趣的课堂插曲。老师当场就把他之前请 AI 写的那个用 VBA 合并 Word 档的程式跑给大家看，结果执行之后发现有 bug。哈 ？bug 怎样的 bug？就是合并之后的档案，虽然内容都有进去了啦，但是每一份原始文件的那个标题呀，全部都变成跟第一份文件一模一样了。哈哈哈，那不是糗了，现场出包。老师倒是很坦然啦，还把它当成一个机会教育。他推测说，可能是 AI 只处理了内容合并，但是忽略了 Word 文件里面那个页首页尾啊，或是标题格式的独立性之类的。这个刚好就提醒了大家，就算是用 AI 生成的内容或是程式码，也绝对不能完全照单全收，还是需要我们人去检查跟验证。AI 毕竟是助手嘛，不是取代者。这个例子很有说服力。所以 Notebook LM 主要还是用在课业学习上吗？还是有别的用途？课业是主要应用没错，但老师也讲了一些其他的可能性，例如用来整理会议记录。他提到他们社区的那个管委会主委啊，以前开完会都要听好几个小时的录音档，然后一个字一个字打会议记录，超痛苦的。现在只要把录音档丢进 Notebook LM，几分钟之后就有完整的文字稿，还有初步的会议摘要，大大节省时间。哇，这对很多需要做会议记录的人来说，真的是福音对啊，另外一个应用是建立所谓的个人知识库。老师分享他自己的经验，他把家里各种电器的说明书，可能是 PDF 档，或者甚至是用手机拍下来的照片转档，全部存进一个 Notebook LM 笔记本。结果有一次，他家的那个三星电子锁，因为家人输入密码错误太多次，被锁住了，进不了家门。哇，那很紧急怎么办？对啊，他太太很紧张，但老师就很冷静地打开 Notebook LM， 直接问，电子锁密码错误被锁定怎么办？然后 AI 马上就从他之前存进去的说明书资料里找到了答案，说那个系统只是暂时锁定2分钟啦，时间到了就会自动解除。真的假的？对啊，你看这样就省得去翻箱倒柜找那种纸本说明书了，而且可以快速解决问题耶。这个应用超实用的等于是为自己家里建立了一个专属的 FAQ 问答系统对，老师甚至还建议说，学校也可以把所有的校规啊、奖惩办法、请假规定等等等，全部建成一本 Notebook LM 笔记本，然后产生一个共享连结，放在学校网页上。学生有任何关于校规的问题，就可以直接进去问 AI， 比如，请问事假最多可以请几天？需要什么证明？AI 就能从官方规定里面找出答案。比自己在那边大海捞针找资料快多了。听起来 Notebook LM 在处理这种特定范围内的资料查询确实很强大那它跟我们比较熟悉的 ChatGPT 或 Gemini 相比，定位上有什么不一样啊？讲座中也花了点时间比较这个。就像我们前面提到的 ，Notebook LM 的核心优势主要是在聚焦，还有可靠性。它只在你喂给它的那些资料范围里面运作嘛，所以答案相对比较精确，很适合用来深入理解特定的文件或是资料集。
那 ChatGPT 跟 Gemini 呢？他们的角色是什么？ ChatGPT 跟 Gemini 的能力范围就更广了，比较像是通才。例如写程式码，虽然老师也抱怨说，有说要让 ChatGPT 理解他的需求，蛮花时间的，甚至要用点那种威胁利诱的语气。哈哈，对，还有像是生成图表，老师提到 Gemini 可以，但 ChatGPT 会说自己办不到，因为它主要还是语言模型嘛，还有产生创意写作啦、翻译啦，回答一些比较一般性的知识问题等等。所以，该用哪个工具其实是看你的任务是什么，对吧？正是如此，这不是一个谁取代谁的问题，比较像是你要怎么搭配使用的问题。你可以用 NotebookLM 来深入分析你的课程讲义跟录音，找出关键论点，然后可能再用 ChatGPT 或 Gemini 来帮你写个学习报告的草稿啊，产生简报大纲啊，或者解释你在 NotebookLM 里面看到的某个专有名词，它的一般性定义是什么。这样搭配起来好像不错。那老师在课堂上有没有透露他个人比较偏好哪个工具啊？他有分享一些个人经验啦，他觉得Gemini 在处理跟 Google 自家产品相关的任务时，表现通常比 ChatGPT 好，像是帮他写那个 Google App Script， 就是一种可以自动化 Google Workspace 操作的程式语言。另外，在图片分析方面 ，Gemini 好像也厉害一点。图片分析？他有举例吗？有他举了一个辨识鸟类的例子，他把同一张鸟类照片分别丢给 ChatGPT、Gemini， 还有另一个好像是中国的 AI 工具，结果只有 Gemini 成功辨识出是刺通幽花。不过后来查证应该是指夜鹭的幼鸟了。但这就显示说 Gemini 在处理这种多模态，就是理解文字以外的资讯，像图片这方面可能有它比较强的地方。而且 Gemini 也已经整合到 Google Workspace 的各种工具里了嘛，像是 Google 文件试算表那些。不过老师好像也一直强调，这些 AI 工具的变化速度真的非常非常快，对吧？超级快，老师说他自己才隔了1-2天没用 NotebookLM， 再打开，就发现界面更新了，多了那个学习卡功能，然后摘要功能也从简介变成更详细的报告了。这就给了我们使用者一个很重要的提醒，就是如果你想学习怎么用这些工具，最好是去找那种最近1个月甚至是1个礼拜内发布的教学影片或文章，不然你很可能看到的资讯已经过时了。学习使用 AI 工具这件事本身也变成了一个需要持续学习的过程。哇，这确实是个挑战呢。那除了功能更新快，在使用这些 AI 的时候，还有没有其他需要特别留意的地方？尤其是隐私跟安全这方面。对，老师特别强调了一点，就是除非你的公司有跟 AI 服务的供应商签订那种特殊的企业级合约，很明确的保障说你的资料不会被拿去训练模型，否则绝对不要把任何涉及公司机密或是个人敏感隐私的资料直接输入到公开的 AI 模型里面，像是免费版的 ChatGPT 或 Gemini。为什么？输入了会怎么样吗？因为你输入的内容，很可能会被拿去当作训练 AI 的资料。这就表示说，未来你的机密资讯有可能在 AI 回答其他使用者问题的时候，不小心就泄露出去了。这是一个潜在的蛮大的风险哦。相对来说 ，NotebookLM 因为只在你提供的资料范围内运作，而且 Google 是声称不会用 NotebookLM 的内容来训练模型或展示广告啦，所以在处理像个人学习笔记这种资料时，风险可能比较低，但还是要小心一点比较好。这点非常重要啊，提醒大家注意。那关于付费账号，老师有没有分享什么省钱的小技巧？例如跟朋友合用账号之类的？有他提到，如果几个人想要合资购买付费的 AI 账号，比如说 ChatGPT Plus， 1个月大概$20嘛，在注册的时候，最好是选择用 email 还有自定密码的方式去注册，
不要用那个 Google 或其他第三方账号快速登入。诶，为什么？用 Google 登录不是很方便吗？对个人使用来说是很方便，没错。但如果你要共享账号，那就不方便了，因为你用 Google 登入，那个账号密码就绑定你个人的 Google 账号了。你总不能把自己的 Google 账密给别人用吧？但如果是用 email 跟自定密码注册，你就可以把这一组特定的账号密码分享给跟你一起合购的伙伴共用。哦，原来是这样，这也是个内行人才知道的美角哎。老师还有分享其他使用 AI 的小诀窍吗？还有一个管理 AI 对话的小技巧。他说，不管是使用 GPT Chat 还是 Gemini， 他建议在每次开一个新的对话时，先请 AI 记录下当下的精确时间。例如，记录现在时间、年月月日、时分秒、星期几。然后在对话结束得到你满意的答案之后，再请 AI 根据这次的对话内容产生一个包含日期时间的标题。它会把这个标题复制下来，用来命名储存这次的对话记录。诶，这样做有什么好处吗？主要是方便以后查找，还有做版本管理啦。因为你可能针对同一个问题，在不同的时间去问 AI， 可能会得到不同的答案，或是你逐步优化你的指令嘛。那有了精确的时间戳记跟标题，你就能很清楚的知道哪个版本的答案是什么时候产生的，方便你去追溯跟比较。这个方法听起来很不错，很系统化，对于需要常常用 AI 的人来说，应该蛮有帮助的。今天从这场大学讲桌的记录里我们真的挖出了不少关于 Notebook LM 还有其他 AI 工具的实用资讯呢。对于希望提升学习效率、想更好的管理资讯的你来说，应该有不少启发哦。的确是，透过录音自动转文字啦 ，AI 生成摘要、心智图还有问答。Notebook LM 看起来确实可以在学习过程中省下大量的时间，帮助你快速掌握重点。特别是，它只在你提供的资料范围内搜寻答案这个特性，跟那种可能提供不准确甚至乱掰答案的通用型 AI 比起来，更能确保资讯的相关性跟准确性。对啊，而且应用场景也比想象中广泛很多从学生的课堂笔记、研究者的文献整理，到上班族的会议记录，甚至是个人的生活知识库管理。像老师那个例子把家里所有的电器的说明书都整合起来，建立一个家庭专属的 AI 小帮手。这些都是技术带来的好处啦，它确实改变了我们处理资讯的方式。不过，这场讲座的内容好像更多是聚焦在如何把资讯输入跟整理到 Notebook LM 里面，也就是说，如何利用 AI 来辅助学习的前半段。前半段，你的意思是？这个就引出了一个我觉得更深层次也更值得你仔细去思考的问题，就是当 AI 已经帮你把摘要做好了，心智图画好了，重点笔记也整理好了之后，然后呢？我们要怎么样确保自己是真的理解了这些东西，是真的把知识内化吸收了，而不是不小心就把最耗费心力的那个思考跟理解的环节也一起外包给了 AI。当我们可以这么轻易地获得整理好的资讯时，会不会反而降低了我们自己主动去探索、去深度思考的动机呢？这或许是我们在拥抱这些这么强大的工具的同时，更需要时时刻刻去反思还有探索的课题吧。